绿帽子就扣在你头上，你能把我怎么样。这个日本女人玩弄了很多男人的感情，她是海王，是渣女，甚至连女生她都要戏弄，而这一切都还得从高中女生花火讲起。她由母亲养大，从小她便与邻居的大哥哥中井明海有来往，暗恋她很多年了。现在明海成了她的班主任，她却并不开心，因为明海喜欢上了音乐老师小倩。小倩也很温柔，淑女该有的模样都有，花火自认为比不过。偶然间，她发现同级生小麦看小倩的眼神跟她看明海的眼神一样，她懂了，她什么都懂了。以前小倩是小麦的家庭教师，现在一样成了他的高中老师。因为同样的境遇，小麦和花火相处的时间也变多了。六月的某天，花火在小麦的家里出于开玩笑的抱住了小麦，结果寂寞的两人却尝试着把对方当成喜欢的人来亲吻。在小麦吻花火时，花火很享受的想象着是明海在和自己亲热，于是花火和小麦决定交往，但条件是不会喜欢上对方，只因为一个人寂寞的话相互依靠就好了。这天花火和小麦放学路上，花火认识了小麦的青梅竹马台子。台子从小就将小麦当作自己的白马王子来喜欢着，花火很凶的警告台子不要未经允许就随意勾搭他人的东西，但台子对小麦的喜欢竟成为了他的精神支撑，所以他不可能放弃喜欢小麦。而混乱的关系到这里还没有停止，早苗是花火唯一的朋友，也是一直小心翼翼的暗恋着花火的女孩。花火在学校可受欢迎了，品学兼优，追求者那是络绎不绝。这天花火约早苗去他家留宿，早苗很紧张又很庆幸，正因为都是女孩子才可以这般亲近吧，可道德的枷锁却让他无法逾越半步。两人是在一次公交车上遇见的，有个男人对早苗伸出了咸猪手，细心的花火主动帮他把这人给赶走。这天正好两人要去同一场考试，去考场的路上，好心的花火一路牵着紧张的早苗的手，这便是早苗的初恋。所以这次来到花火家住宿，早苗望着触手可及的花火，终究是忍不住亲吻了他。他不可抑制地说出了自己的喜欢，震惊了花火没有给予回应，而早苗则痛苦地回去了。感情这件事让花火也迷茫了起来。而在四年前，小麦和学姐牙医是互相解决寂寞的关系，是牙医主动接近小麦的。现在小麦在回想跟学姐的过去时，恰好花火正好来找他，于是两人的关系第一次有了正式突破。这时花火在想，明明这么容易就可以触碰到小麦，昨晚他却因为害怕而没有去触碰早苗，那么他什么时候可以接近明海？后来花火和小麦在吃饭的时候碰到了小倩和曾经的男学生在一起，两人卿卿我我的，花火很在意，第二天去问小倩那是谁，小倩只说那是朋友，最后便约着花火放学后音乐室见。其实小倩除了喜欢自己就没有喜欢过别人，也不可能喜欢别人。原来在小倩小的时候，她知道朋友的暗恋对象齐藤对自己有意思，便故意在朋友面前让齐藤表明心意，她朋友伤心地跑开了。小倩看着哭泣的朋友，那一刻她决定就算死也不要像朋友这样成为被榨取的一方，爱而不得，最后受伤的都是自己，而如果不爱那便没有伤害。最主要的是在这一天，小倩尝到了榨取别人的快感。于是在开学后不久，小倩就发觉花火对明海的感情，所以有着恶趣味的她才总是和明海接近。小倩也约了明海在音乐室见面，为的就是想要看到花火伤心的表情，获得榨取她的快感。等到音乐室，花火亲眼看见明海对小倩的表白，她痛苦地躲了起来，想哭却觉得自己没有资格，因为她并没有为了自己的喜欢努力过。伤心的花火走在路上，一路尾随的早苗却喊住了她。此时的花火很无助，所以她先抱住了早苗，她利用了早苗对自己的好感来寄托自己的落寞。而早苗也心里清楚，她永远都不可能得到花火的心，但能够得到她的温暖就已足矣。之后花火也明白了小倩只是想要践踏自己的感情，也明白现在自己不是她的对手，为此花火决定为了赢必须改变自己。另外小麦也不傻，在小倩刚做她的家庭教师时，学姐牙医就带她亲眼目睹小倩跟一个大学教授走进旅馆，然后她联想到小倩总是在各种勾引自己，刚开始她会觉得不可思议，慢慢的却被她俘虏。可即便知道小倩是个十足的绿茶，但小麦就是没办法劝告自己放弃，最后只能将心中的不甘发泄在学姐的身上。而不知不觉花火有了早苗，小麦也和学姐继续联系，花火和小麦就没有之前那么亲密了。虽然二人和彼此借位对象在一起的时候觉得痛苦和不情愿，但是身心的释放是真的舒服。而小倩其实也觉得明海是个很无趣的人，压榨别人是他唯一的乐趣了，但这次的对象却如此无聊是他万万没想到的。不过这一夜小倩还是跟明海发生关系的，因为他发现明海的潜意识中似乎对花火有好感。而抱团取暖的小麦正在房间里看着眼前的花火，他的眼神中有胆怯和惧怕，但却能再正视着小麦。小麦承认自己心动了，但最终还是没有发生什么，因为花火并不喜欢小麦，所以小麦下不去手。最终小麦向花火提出正式交往的请求，但花火没有同意。回到家的他被空虚淹没，好想要有个人跟自己躺在一起，何时自己变得这么脆弱呢？而真正暴击的是在第二天，因为小倩告诉花火他跟明海发生关系的，
花火的内心有些扭曲了，他抓狂的想要胜过小倩，于是他决定先从夺走喜欢小倩的那些人开始。于是他跟小麦说好好交往吧，他想要跟早苗断绝不正确的关系，但早苗不肯放手，他有意的引导着花火成为渣女，去攻略其他男人，而不要展现真正的感情。他期待见到被黑暗沾染的花火，这样无论如何他都会接受自己的。后来花火碰见了小倩的男友之一，想试着攻略他，却发现自己始终比不过小倩。因为小倩最开始就把自己的价值放在最高处，自尊心被填满也不会消减，但是花火却想通过这夺回自己的自尊心，两者出发点就完全不同，把自己的价值寄托在他人身上真是大笨蛋。但尝试做人渣的可不止花火一个，小麦正在约台子约会了，以前台子也约会过，每次他都把男方想象成小麦来对待，这一次他终于如愿以偿了。台子精心打扮，跟小麦去看电影，跟他独处时内心怎么也平静不了，他鼓起勇气牵住了小麦的手，虽然这是他梦寐以求的约会，可是真的约会了他才知道自己有多不满足。于是台子去了小麦的家里，他不愿意再装可爱，他现在只想触碰小麦。不过小麦还是在最后一步时停了下来，因为他珍惜台子这份纯洁的感情，不愿意让自己弄脏他。不久后花火也和小麦见面了，他说想要在暑假结束之前去表白，然后就跟小麦断了关系。而就在这个节骨眼中，新的混乱关系又加一人。在一次葬礼上，早苗的表弟对早苗一见钟情，从此就一心一意的喜欢着她。其实早苗告诉他自己喜欢一个女孩也无济于事，表弟留着一头长发，为的是不愿意让早苗看见他的眼睛，他会十分害羞。在他眼里，早苗越来越漂亮了，他愿意为了早苗一直等待。不知从何时起，花火和小麦已经无法把对方当作替身来亲热了，于是他们约的同一天向喜欢的人表白。小麦约了小倩，他紧张得不知所措，直接告白了，也知道自己会被甩，就算小倩说喜欢他，他也知道这是假的。从刚开始喜欢小倩时，他就知道小倩是他永远得不到的女人，可正因为是得不到，所以才想要。他一路看着小倩跟随着他，就是想成为第一个改变他的人。小麦如愿接近了小倩，两人的关系有了进一步发展，但却没有成为情侣。而花火在公园见到明海，也直截了当的告白了，他喜欢着明海的一切一切一切。他颤抖着在明海的怀里嚎啕大哭，这样真切的被抱在怀里是第一次却也是最后一次。就这样花火漫长的单恋结束了。知道花火失恋了，早苗便邀请他去旅行。早苗想趁着这次旅行攻略花火，又决定如果花火还是不能接受他，他就放手远去。经过两天的快乐相处，早苗明白花火终是没办法喜欢他，所以他向花火提出告别。花火不愿意失去这个朋友，他知道都是因为那天因为寂寞利用了早苗才导致了今天的一切。如果就这样让早苗离开，那么早苗的内心将会一直痛苦，一直封闭下去。所以花火想要继续跟他做朋友，一直等待他到习惯将自己看成朋友为止。早苗想通了，他还是喜欢花火，但是愿意努力的却忘记对他的感情。而小麦和小倩在发生关系后却也止步于此，小麦连跟他约会的机会都没有。那个星期六却是小倩和明海约会的日子，自从那次发生关系以后，明海再也没有提过去酒店，只是跟他进行着无聊的约会。小倩也觉得没意思，说想要结束关系，正好她被一个曾经的男人当面指出是个爱玩弄男人的绿茶女。小倩很生气，但还是忍住了。她对明海承认自己喜欢被异性追捧的快感，更喜欢挑起同性对自己的嫉妒心。然而听完这些的明海还是不管不顾的抱紧了小倩，还想跟她继续约会，这让小倩有些错愕而不由自主的答应了。明海又约着小倩去一日游，一直以来游离在男人中的小倩从来没有身在其中的感觉，她就像旁观者一般，但明海不同，这让小倩想要搞清楚明海到底是怎么想的，于是用酒灌醉了他。明海说虽然小倩喜欢玩男人，但他还是很喜欢小倩，永远都不会变，无条件的喜欢他人。小倩认为这是不可能的，但明海做到了。小倩第一次感受到被真正喜欢的舒服，所以在第二天明海向她求婚。不过她说自己可能会给明海戴很多绿帽子，可明海却从这句话听出了似乎只要自己能接受便能得到小倩同意。他马上抱紧了小倩，是的，他们真的在一起了，是真的在一起了。而这天是小倩第一次和小麦约会，也是最后一次。小麦认为自己懂小倩，被她深深的吸引着，但是现在小倩要结婚了，已经变了，不再是曾经的她，所以小麦下定决心放手了。他喜欢曾经的小倩，而曾经和现在有什么区别呢？最终小倩和明海结婚了。时隔很久，花火和小麦在储物间里相遇，他们聊了很多，就像多年的老友重逢一般的亲切。这次他们不是用身体倾诉，而是用语言安慰对方。轻松岁月的他们将会重新踏上旅途，去寻找真正的救赎。就算下次会更受伤，会更孤独，也会继续前进，只因为前方一定有他们想要的爱情在等着他们。这是2016年的神奇动画《人渣的本愿》，这是彻头彻尾的三观不正，但并不是导演的三观不正，而只是里面剧情角色的三观不正。因为导演很大胆，他将人性暴露在漫画和动画之中，里面出现的桥段无非就是现实中的缩影，甚至比他更夸张的都有。
只是你不知道，亦或者你没见过。我们是不认同这些人渣的表现，但不得不承认剧中的角色刻画确实生动有力，这点在漫画上会比动画来得更直观一点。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有自私的一面，而动画将多种黑暗面全部集合在一起。例如男女主抱团取暖的行为正确吗？小倩的变态心理让人有些倒胃，哪怕有人去洗说不了解他人过去，不要随意评判，哪怕他的过去充满了黑暗，可出现在眼前并且确实是发生的这些行为就是三观不正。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在最后结尾他对明翰说的那句话后，我却相信他是开玩笑的，他变了，跟以前真的不同了。而以动画形式播出，这部动画很快就被下架了，但看完后我相信大多数人应该更加明白树立一个正确的三观是多重要，特别是在爱情观上面。或许有人第一个牵手的人就能相伴终生，而有人付出全心却伤痕累累，但不管是怎样，首先都得先尊重自己，去爱自己，也要做到不伤害他人。因为在踏入爱情漩涡中，每一个人都是在进行豪赌，我也希望所有人都能赢，玩弄感情就是在玩火自焚。成哥的下场我相信不少人都还清楚，都还记得。我是少年，一位迷人又可爱的97年男孩。如果你喜欢我的解说，请点个关注，能不能给我视频点赞转发支持一下，这对我真的很重要，拜托拜托。